当当，大家好，我是你们路，今天给大家分享一款最萌的烽火台，这是一款来自 DOD 的 Q1 小猛火。其实我觉得 DOD 这个牌子吧 ，logo 就赢了一半啊。我对这个牌子虽然不是很来电啊，但是和其他的这种户外产品一样，它都有一些值得我们去拥有的产品，比如说 DOD 的那款纯铝的小推车，还有 DOD 的3折叠的椅子等等等等，都是非常不错的产品。今天这款产品也是他家一款非常讨小的产品啊，是一款烽火台，非常猛啊！官方给它起的名字就叫小猛火。这款烽火台其实一共有2个型号，一个大的和一个小的。那个大的我觉得实际的使用意义更大一些啊，这个小的真是太小了，小到就是官方在做宣传的时候，把它拿一本词典进行了一个对比。但是实际上我们拿在手里发现它的大小真的和一本词典相差不太多哈。体积小带来的代价就是它的整体的燃烧室相对比较小一点。这样的话就是太粗的木头和太大的这个木头我们都可能不大适合，只能使用这种较小的木材，而且长度其实也是受一定限制的。好处就是我们随便剪点小的树枝什么的也是可以直接去用的。大概的尺寸是21公分乘以6.5公分，然后高度是12公分，整体重量算上支架的是1.2公斤。整体结构上是0.8毫米的不锈钢，然后一体化设计，没什么需要组装的部分。有个小的这个底座，然后内部呢是有一个碳床的，而且底部是这种全密封的。进气口设在了底部，这一圈的圆形的就是它的这个进气口。这2大一点的孔是直接通到燃烧室的，它的作用是用来点火，就我们可以将小的树枝放进去之后，通过这个小的洞进行点火，因为它整个的宽度比较窄，而且深度也是比较深的，所以说它有个这样的一个点火孔的设计，我觉得还是蛮人性的。这款烽火台除了它这种体积小以外，它还有个最大特点是在燃烧室的内壁这种进气孔设计，具体原理已经跟大家说过很多遍了，就是在燃烧室的内外壁中间是有个夹层的，当这个依次燃烧受热之后，热空气会通过夹层从这个喷射喷出，因为在依次燃烧的过程中普遍都会产生不完全燃烧的可燃气体，以烟雾的形式这个释放到空气中，这排进气口呢就可以使我们的这个空气和这部分可燃气体混合后实现2次燃烧，以获得更好的一个燃烧效率，同时呢烟也会比较少。然后这款小烽火台设计还是蛮精致的，它带了一个这个收纳袋，这个收纳袋的最大作用就是防止我们烽火台中的脏的东西没有燃烧尽的或者没有清理干净的灰尘啊，就是漏到外面污染我们其他的这个收纳装置。弄好之后还是非常精致的。然后它随这个烽火台带了个小的这个支架啊，我们可以发现小的这种炊具，受制于这个烽火台的这个体积设计啊，它使用不了特别大的这个锅具啊，所以可以使用一些小的这个炊具、水壶啊或者小的煎锅啊进行一些烹饪，其实也是可以完成的。它的这个进气整个设计的还是非常不错的。一体化的烽火台其实也是有自己优点的，因为它除了可以使用这种木材以外，它还可以使用颗粒燃料，就我们常见的那种生物颗粒也是可以用的。我们在使用过程中只要装一半，然后从上面点燃就可以了。因为颗粒在燃烧的过程中也会产生这个可燃气体嘛，通过二次进气产生一个混合效果，整个的燃烧效果和效率还是蛮高的。但是呢，无论是我们使用颗粒还是使用木材的时候，这款烽火台都会遇到一个问题啊，就是如果说当外界风比较大的时候，会导致它二次燃烧这个效果不是特别好，因为它没法形成一个很好的混合，就会被风吹散掉了。虽然说是这种一体化设计，但是它的防风效果没有我们想象的那么好。所以说我们总结一下，我觉得这款烽火台非常适合单人去使用啊，它的整体的体积和重量也不是特别大，这种一体化设计呢也不需要你展开啊，或者是在使用过程中整体比较小巧，而且使用起来比较方便，几乎是即拿即用，燃烧效率还是比较高的。但是呢，因为受制于它的整个燃烧室比较小，在使用过程中你可能需要不断的去添加一些材料。还有个问题就是这款烽火台大家在使用的时候还是有一些技巧的，不要把木材和它一样长度的这么直接摞进去，摞的很多的话会造成它进气不理想，燃烧效果就不是那么的好。如果我们使用较长的木材，其实你可以采用这种斜的往里添柴的方式，这样可以获得更多的这个进气，这样的话燃烧效果会更高一些。然后如果说你使用颗粒的话，也不要添太满啊，而且在燃烧过程中你是可以从上面往里填料的。
我觉得这点使用起来还是比较方便的。好了，这就是我们今天的视频内容。如果喜欢我们内容，小伙伴希望大家积极点赞关注。如果你对哪些话题感兴趣，也一定留言给我哦。我是你们路耶。